今天，我国成功组织实施孟舟载人飞船零高度逃逸飞行试验，标志着我国载人月球探测工程研制工作取得新的重要突破。这里是酒泉卫星发射中心，我国新一代载人飞船孟舟马上就要进行零高度逃逸飞行试验了。这是继1998年开展神舟飞船零高度逃逸飞行试验之后，时隔27年，我国再度组织实施此项试验。12时30分下达点火指令，孟舟载人飞船逃逸发动机成功点火，船塔组合体在固体发动机推动下腾空而起。约20秒后达到预定高度，返回舱与逃逸塔实现安全分离，降落伞顺利展开。12时32分，返回舱使用气囊缓冲方式，安全着陆于试验落区预定区域，试验取得圆满成功。主要验证包括几个方面，第一个是我们逃逸发动机和我们整个的控制系统的一个配合的问题，第二个就是我们在低空的这个情况下一个是否可以可靠开伞的问题，第三个在我们安全着陆的最后这个相关的气囊排气的一个问题。我们这次发射任务取得了圆满的成功。从孟舟飞船来说，对于咱们一个载人航天的这个登月的项目，把我们中国送上月球，是迈出了我们坚实的一小步。与神舟飞船相比，改变了以往火箭负责逃逸、飞船负责救生的模式，由孟舟载人飞船系统承担逃逸抓总职能，全面负责逃逸与救生两项任务。通过试验，对孟舟载人飞船逃逸救生分系统及相关大系统进行了综合考核，同时验证了逃逸时序、逃逸分离、逃逸弹道闭环控制等设计的正确性及匹配性，获取了逃逸实飞参数。据介绍，逃逸救生是载人飞行任务重要的安全保障手段。发生紧急故障时，能将载有航天员的飞船返回舱带离危险区域，并确保航天员安全返回地面。孟舟载人飞船是我国面向后续载人航天任务完全自主研发的新一代载人天地往返运输飞行器。飞船自身采用模块化设计，可搭载最多7名航天员，整船性能达到国际先进水平。孟舟载人飞船未来将成为支撑空间站应用与发展、载人月球探测等任务的核心载人飞行器。此次试验成功，为后续载人月球探测任务奠定了重要技术基础。此外，执行载人月球探测任务的长征10号运载火箭、月面着陆器等航天器研制工作正在扎实稳步推进，后续也将按计划组织实施相关试验。